空调师傅的一天，看看今天要干啥。这个用户的空调位，也不知道是哪个老六给砸了，他叫我直接给他外机挂外面，口头承诺过了以后要移机不会找我们麻烦。这里我用了2个狗骨头穿墙孔，还有1根绳子绑着消防栓，万一墙体有问题，消防栓那根绳子还能救我一命，顶多只是擦伤。安装这种外机看起来很复杂，其实一点都不简单。装空调讲究的是2个人配合，我要什么工具，他都能准确无误的给递到位。递工具这块他是很少挨骂，起码他也跟了好几个月了，已经形成了肌肉记忆，哈哈。我已经把外机支架打好了，必须上来一起抬外机，因为这个外机有28公斤，他一个人也抬不动。抬出来后可以直接松手，好多人问我手里的是什么装置，只能上不能下。看我这模样是很轻松，一点都不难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把空调放到支架上的吧。有了这个蝰蛇的加持，这种小挂机变得非常轻松。先这样，再这样，然后这样。这种小挂机连接好铜管后，我们必须抽真空，抽到真空泵不冒白烟就好了。排水管必须给它插到下水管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种视频，就帮我点个小心心吧。